我们这个接着看意饮。刚刚看到血饮啦，诸位知道，哎呀，我们很多饮，对不对？饮就是身体里有停水，水停在身体里面。什么叫做意饮？意饮就是说，这个水跑到四肢上面去了，好，水肿到四肢上面去了。前面大家学过，如果你是视力里寒非常的盛，心脏功能、小肠功能不够，产生了视力症的时候，全身是寒逆的，这个时候水肿，那个时候是赤丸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赤丸？那是极寒的。这个呢不是，它只是意饮，好，手脚肿起来，哦，身上浮肿起来，好，这个意饮的时候，病在表，我们是不是发汗，当发起汗？这个跟那个赤丸不一样哦，你不要拿赤丸就发汗哦，你心脏不够，你要给它发汗，不是，这个一定要发汗，好，那这种呢发汗的时候，有大青龙汤组织，小青龙汤也可以用，好，诸位注意看这里哈，这个汤方在《伤寒论》都介绍过了。跑到这里的时候又出来一次，有原因的。麻黄用6钱，你用6两就用6钱，桂枝、甘草2钱，生姜才好，杏仁好，我们一般的杏仁跟麻黄是等量，所以你桂枝、麻黄用6钱的时候，杏仁就用6钱。你只要记得我的话，杏仁跟麻黄两个是秤不离砣，砣不离秤，两个等量的时候，你再重麻黄都不会出问题。青龙绝对不会出问题哈，因为麻黄本身是发心脏、发那个肺，那有杏仁在里面堵强它，所以你绝对不会津液伤到，绝对不会伤到津液。好，所以它是麻杏甘石汤加了桂枝、生姜、红枣，就是大青龙汤。这个处方里面呢，大青龙汤我们麻黄重用麻黄，因为发汗的时候，好，大青龙汤麻黄呢是在皮肤表面上，好，能够把汗打开来。用小青龙汤的时候，好，这个麻黄量就没有那么大。那这个大青龙汤我们煮的时候一样，先去煮麻黄，好，过去呢就在一定要，你看所有的伤寒和金匮都是先煮麻黄，再去跟其他药煮在一起。现在我们开处方的时候没有那么麻烦了哈，我们就把麻黄量减少，比如说原来6钱我们减到1半，然后直接就跟麻黄的桂枝丢在一起煮了，好，省得再去先煮麻黄，对吧？万一一个病人搞错，好，所以我们很怕病人会弄错。啊，尤其是中国人会弄错，老外也会更会弄错。好，所以我们一般来说，我就把它量减掉，原因在这里面。实际上，你真正在用处方的时候，可以加重，没有原方就是这样，没错。原方的麻黄剂量一定比桂枝多很多，好，才是所谓的正大青龙汤，标准的大青龙汤。那大青龙汤在《伤寒论》的时候，张仲景出这个方子的时候是10疫，好，就是瘟疫，好像我们这个那个鸟这个好 bird flu 啊什么哈瘟疫病的时候，哦，当时呢我们就有2种处方，一个是病在表，我们就用大青龙汤，还有呢还有一种瘟疫出来的时候，我们是用五苓散啊，五苓散也是很好治疗瘟疫的处方。所以如果我们遇到病人如果是瘟疫，同样是瘟疫，但是我们不管他，你不要听到瘟疫就吓到了，对不对？你听这个渴小便不利，五苓散，这个意饮全身浮肿起来，病在表上面，大青龙汤下去，哦，这 bird flu 就去掉，哦。不需要去那个八角，那个药厂拿了八角去提炼出来，哦，把中国的东西拿很便宜拿到那边去，然后提炼出来再卖回中国，再卖好几10倍价钱回来，这是很不道德、很缺德的。好，一定中间一定有人帮他们，这个帮他的中国人都是混蛋，好，这个是意饮，好，那个后面说汗多者温粉铺之。好，为什么？就是你如果发汗发太过了，好，他就说你可以铺点粉上去，把那个收了那个皮肤毛孔给它收敛住，啊，收敛住。那你喷温粉的话，你说这个老是温粉的话用什么？啊，过去呢可能用的就是一般面粉啊，或者是一般的米粉，啊，用米磨的粉之类的。那现在你就说老师我可以用那个什么痱子粉啊什么粉都无所谓哈，最主要是把毛孔收起来，好，怕发汗太过，好。所以这个意饮呢，治疗的方法就是要汗解，要用汗来解。好，再来呢，小青龙汤也可以。好，他说，那老师，那大青龙汤跟小青龙汤，那老师大青龙也可以，小青龙也可以。那我意饮的话，好手脚肿起来，那我到底什么时候用什么？大青龙汤很简单，你看它把舌头拿出来，因为它里面有杏仁石膏，里面是热的，肺里面是热的，所以舌苔一定是黄的，病人会有口渴。好，大青龙汤的人呢，没有胃口。小青龙汤呢，
里寒，所以我们用寒热来分最简单。外面是寒的，里面是热的，大青龙；外面是寒的，里面是寒的，小青龙。啊，所以小青龙是肺里面寒的。所以呢，麻芍将军桂附草拌，诸位看，麻黄、芍药、干姜、细辛，啊，桂枝、五味子、甘草拌下。那我们会用到干姜跟炙甘草，肺里面是寒的嘛，哦，用五味子的，五味子的药很好玩，五味子是酸收，味道是酸，哦，收敛。那我能够降气，降这个逆气，好，气会冲上来，我们用五味子拌下呢，能够祛痰。好，所以小青龙汤是专门遇到肺加寒症，那有表寒的时候使用的。好，所以易饮，只要看到易饮，好，它都可以用发表的药。只要是肺寒，我们用小青龙。那这个汤方呢，一样，先煮麻黄，好，去再跟其他药混在一起煮。这里呢，麻黄为什么去结？好，这个结能够敛汗止汗。麻黄的身呢，身体是发表的；麻黄的结呢是收汗的。好，所以要把结去掉。所以你如果进麻黄来用的时候，把麻黄打开来一看，都袋子里面看不到麻黄结的。麻黄像小竹子一样，一根有结的东西，它结都剪掉了。好，所以那个比较这个品质好的麻黄，就是看到一根跟身体一样，好像个碧绿色、青绿色一种针状的样子，就是麻黄。好，这个好易饮啊，好，所以两个处方，因为两个症状，好。